中午用餐时间，南投中心新村之名老字号梅园馅饼粥挤满饕客，等着大啖美食。整间餐厅坐满客人，来到这里必点美食就是这一道梅园馅饼，放在煎盘上煎煮，滋滋作响。馅饼里满满葱花牛肉内馅，咬一口还会流出精华汤汁，让人一吃就上瘾。不止馅饼，还有这一碗牛肉面，面 Q 有嚼劲，搭配香嫩牛肉、小米粥、葱油饼，也获得许多饕客喜爱。只是没想到，这间民国77年中秋节开业的老店，历经30年，将在今年中秋吹熄灯号。啊，董事就来了，董事就来了，大家就是爸爸以前也来吃过，很喜欢吃。以前都是带小孩子来这边玩，然后就顺便来这边吃。不得啊，那什么的也没有办法啊，我们就那么多人在病人可以做啊。门口贴上红色顶让公告，由于老板年纪大了，第二代不愿意接手，所以只好在中秋过后将美味收摊，但也让不少从小吃到大的当地民众感叹，记忆中的老味道又要消失了。三立新闻吴奎伦、罗鼎杰南投报道。